没有妈妈漂亮的四个星二代，尤其是最后一位，差距不是一般的大。没有妈妈漂亮的四个星二代，尤其是最后一位，差距不是一般的大。第一对，闫妮和女儿邹元星，闫妮的脸上丝毫看不出岁月的痕迹，与女儿一起，看上去比女儿还要年轻，还要漂亮。没有妈妈漂亮的四个星二代，尤其是最后一位，差距不是一般的大。第二对，宋佳和女儿张楚楚，宋佳是上世纪当红花旦，颜值自然是不用说，与女儿的合影如同姐妹花一般，有些网友甚至表示她比女儿看上去还要漂亮。没有妈妈漂亮的四个星二代，尤其是最后一位，差距不是一般的大。第三，江山和女儿高一心，江山是女人中越活越年轻的代表，年纪越大越漂亮，虽然她的女儿颜值也不低，但是与江山相比还是有差距的。没有妈妈漂亮的四个星二代，尤其是最后一位，差距不是一般的大。第四，林青霞和女儿。林青霞年轻时是无数人心中的女神，被人们称为东南亚第一美女，但是她的女儿却没有遗传她的美貌基因，女儿的颜值与她的颜值相比，差的真的不是一点点。